啊，一般来讲，洗金刚有八个面孔，十六只手背，四只脚，身体是青色，啊，青蓝色是愤怒相。那么四足啊，踩着四魔。这个四魔是什么？哪个魔啊？第一个，烦恼魔，它可以清除所有的烦恼。第二个是五阴魔，就是我们上个礼拜讲的五蕴，五蕴的魔，就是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，五蕴的魔。第三个是死魔，它可以解决掉生死的问题，就是死。第四个就是天魔，最大的了。那这四魔全部踩在脚下，踩在这个脚下，表示它能够降服四魔，降服四魔。那么他的，你看到洗金刚啊，你看到那个藏密的五大金刚出现的时候啊，你会看到哇，很多手很多脚，然后又这个拿着手都拿着法器啊，每一个都是凶相，都是差不多一样的。洗金刚是最好认，为什么好认呢？你看他的手，他的手完全是伸开来，拿着嘎巴拉，每一只手都拿着嘎巴拉，也就是拿着这个十八个嘎巴拉，然后每一个嘎巴拉上面呢，就是所谓嘎巴拉，就是头离盖啊，我们人呢、啊，这个头切开来的离，头离的那个盖。然后上面都有很多的神在里面，甚至动物啊，很多的神跟动物在里面。十八只手，我刚刚讲了，在回向里面讲日天、夜天、日夜都在他的手上，地天、水天、火天、风天都在他的手上。啊，所有天都在他的手上，包括财神，啊，这个真巴拉黄财神，都在他的手掌上面。